博美犬 （Pomeranian） 是一种小型犬种，属于弯伤犬类别。它们得名于德国的波美拉尼亚地区，是历史悠久的犬种之一。外观，它们有一张狐狸般的脸庞，立起的尖耳朵。博美的毛色非常多样，有红色、棕色、黑色、白色等。体型，博美犬的体型小巧，平均肩高约20到30公分，体重通常在1.5到3公斤之间。性格，对家人和陌生人都表现出友善的态度。博美犬通常具有强烈的守卫欲望，尽管体型小，但会表现出勇敢和警觉的行为。训练，博美犬智商在小型犬中排名第5，相对比较聪明，学习能力强，因此相对容易训练。